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要去哪？大园。它好高哦，我根本进不去。这是我们最后一次来 TT。这是最后一次接教室了。最后一次，这个我们在干嘛？一些文具。哦，开会。这是什么？最后一次开会。呜呼！耶！这是最后一次演曲。你好吗？你到哪了？我还在床上。你为什么还在床上？你可以离开你宿舍的床吗？你说离开舒适圈吗？离开李白圈。最后一次瑜伽，拜拜。对镜头说拜拜。鲜艳的颜色好多，你改不掉，突然停下来，回过头，想再一次习惯性确认什么，像是要牵手，或是一起走，直到风景褪色的时候，你身后会有我。守护你看见尽头的背后，那片天空等着另一段新的生活，能不能答应我？临别时候或许你就先走，徒留感伤就请你留给我，让我面对你往后的寂寞。能不能答应我？分开时候放心回头看我，让我明白牵挂着你的手，松开后还能忍住泪向你告别，挥手。记得你爱过，你要记得你爱过，记得你曾经走过，记得继续向前走，记得我眼中见过你停留，你的身影一直在我的世界里驻守。能不能答应我？临别时你或许就先走，徒留的感伤都留给我，让我面对你往后的寂寞。能不能答应我？分开时候放心回头看我，让我明白牵挂着你的手，松开后